再来一块大的。猪蹄怎么卖？猪蹄子啊，23.2，多少钱斤啊？行，拿6个，筋都在里边。都在里，放着这样大猪蹄子。啊。170元，拿那170块钱哈。好。微信收款170元。按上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华子。好长时间没有吃猪蹄了，今天斥巨资买了6个，咱们做一个红烧猪蹄啊，简单吃一口。把烧好的猪蹄用钢丝球刷一刷，把猪蹄改一下刀，从中间劈开，剁成小块。先把猪蹄下锅焯个水，放点姜片和料酒。把煮熟的血沫撇出来啊，焯好水捞出来，锅里面倒点油，先来熬一个糖色，熬至枣红色啊，冒密集小泡。猪蹄下锅，翻炒一下，均匀裹上糖色之后，放入葱姜、香叶、桂皮、八角，炒香。放2个干辣椒，加入温水，放入多半勺的黄豆酱油，放点60度粮食酒。这个盐不能放得太早了，咱们先炖个51分钟之后再放盐调味。这边已经烧了51分钟了啊，又买了1斤鹌鹑蛋啊，咱们把它放进去，然后放点盐和胡椒粉调味啊，再烧21分钟。开始下鱼了，下一个。那个菜呀，我要去搭配。炒花菜。出锅之前撒点小葱花点缀。好了，出锅。浇点汤子，小葱花2次点缀，一道精美的红烧猪蹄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好了，简简单单4个小菜啊，不能哈气。来啊！红烧猪蹄也能哈气吧？能，没有菜啊都能哈，咸菜都能哈。都不也能哈韭菜呀？尝尝看烂没烂？我正好去这个猪坐这儿这个地方，搁这了，坐这个地方，这还这个能好看的颜色，很漂亮。色香味俱全。这就是下酒菜。今天是猪蹄子，既好看又好吃。不软不烂，刚刚好。哎妈妈，幸好下不了。哎呀，好吃猪蹄子。行，再来一块。太大了，这块。大的行。下手这。哎，咱这个爱鱼味了。对，这猪蹄要糊太烂也不好吃，要不烂也咬不动，就这样刚刚好。再下一下啊。好。对。再来一块大的。这玩意儿有大鱼吧？这筋能在里边。对。滚！小热干冒。干了。干。看看。盛就盛吧。来，这么好下酒菜得再来一个。我也有这个意思。谢谢啊。不用谢。